各位观众大家好，欢迎回到香城说事，我是 Simon。 有鉴于有观众想我们讲下洪水桥的历史乃至到这个地方的传说，所以今集我们就来讲下洪水桥的故事。洪水桥的位置是在香港新界屯门和元朗中间，或者再简单地说，洪水桥一带的区域正正就是在屏山的旁边。根据一些网上讨论区的资料显示，洪水桥即是猛鬼桥。当年有一间学校的学生在这个地方旅行，因为遇到山洪暴发，引来了大洪水，将本来在桥边玩境的学生一个一个这样冲走晒。这件事之后，就有很多人都说这里经常撞鬼。有途经这个桥的人看到桥下面有一群小朋友跟他挥手，更加莫名其妙地被人推了河。现在的桥当然不知道在哪里，同时也都不知道大家发不发现这个故事有少少似曾相识呢？其实这个故事和发生在大埔松仔园一带的洪水事件都很像的。话说在1955年8月28日大约下午一点半左右，一群师生正在那个地方的溪涧旁边吃午餐，相信就是学校旅行了。突然之间天降大雨，他们走到去桥梁底部暂避的时候，怎知山洪突然之间来到，大部分人都走避不及，被洪水冲走了。遇难者经过了大水渠，再被冲出大海。事后得知一共有28人罹难，而大埔七月乡公所都为这件惨剧立碑，名为露水桥洪流笑祸记石碑，用这个碑来警惕世人同埋记低呢一段惨事。咁当然之后松仔园一带都出现咗好多唔同嘅灵异事件啦，包括有人指有人喺松仔园一带见到小朋友同佢哋挥手添。今次条片就唔会详细讲松仔园发生咩事啦，有机会我哋再讲过啦。但系两个故事究竟系巧妙地相似，定还是其实根本唔关洪水桥呢一带嘅事呢？我哋相信系后者嘅。因为洪水桥的故事其实又是另一个。根据一份由 Tang Yuhua 写的文章，名为 A Brief History of Nga Chin Wai at Ping Shan and Hong Shui Kiu 记载，事件发生在明代中期，地点同样是现在榕园附近名为牙前卫的村落。当时据闻村落里面大约有10000人左右，村里面有一个叫做无上书的有势力人士，他在唐人新村一带起了大约3间大屋，而居民要进入村庄就一定要经过他那3间屋了。无上书的仔似住有老豆撑腰，所以在村里面横行霸道，甚至强迫路过他家门前的花轿入面的新娘一定要陪他过一晚，结果搞到当时平中邓氏家族的未来新抱因为这样而羞愧自尽的。邓氏当然非常之嬲啦，于是就上书去到衙门告发无上书的仔，但是无上书运用权力搞到连衙门都不敢掂不敢理，于是邓氏就去了北京面圣。但是由于证据不足啦，皇帝都无能为力啦，于是他就去了找他朋友求救。朋友看过他的上书之后，将当中牙前三府近黄州改了做牙前三府搭黄州。当皇帝见到这个被修改过的咒文之后，即刻龙眼大怒，命令人马将牙前卫的人不论老少一律杀光。牙前卫的人一听到这个消息当然即刻走了，即刻掘了个隧道由牙前卫通去现在的洪水桥。当时有一个带着 BB 的人，应该是寡妇来的，行入隧道，BB 因为人多而喊起上来了，众人就将两母子赶了出隧道，为了防止官兵随着喊声而追过来了。当官兵来到牙前卫发现没人的时候，但是就捉住了两母子了。那个寡妇就为官兵带路去到一班村民藏身的隧道，官兵将入面的人全部都斩头，而他们的血就将洪水桥附近的河水染成红色，所以那个地方就叫做洪水桥，而这个红当然是红色的红啦。这对母子因为大路有功，
可以网开一边。后来他们搬了去大井城屋村，并且将圣母改了做成圣，是有承诺圣余的意思了。而无独有偶的是，在城屋村都有类似的传说。根据元朗地区星报1979年7月30日的掌故版里面报道了，根据村中父老相传的故事，城屋村的族人最初是姓毛，或者这个毛字。其中一个人冠拜兵部尚书，都发生了上一个故事所讲的事情的。而村民就不是好像上个故事那样说用掘地道的方法逃走，而是匿埋在丹桂河附近的山洞。在官兵经过洞口的时候，因为有小朋友哭，村民藏身的地方就被发现了，结果村民被杀，河水被血染红。可幸的是有一个孕妇走得了，而在元朗大井一个叫做牛湖的地方生了一男一女。那个孕妇的子女就改做姓，他本人后来就被尊称为城屋村的开村祖了，叫做牛兰伯祖。这个故事明显就是教训我们不可以只是顾自己的安危而抛低弱小了。而其实故事还有少少后续的，就是传说邓姓的两个人更改上书虚报事实，导致一村人被灭村，结果两个人当中有一个人双眼跌出而死，没有仔女，而另一个人就腹部突然之间自己劏开自己而死的。而他们弟弟就将他们撞了在前平山警署的山下面，但是没有人会去拜他们的。有人指终于有一个人不信邪走了去拜祭，结果回家的时候被巴士撞死了。亦都有人指日后有村民去拜祭，拜祭之后一定会觉得不舒服，可能会有少少作病的感觉。以上的资料是根据长春社的一篇文章而得来的，文章资料我们会放在下面的详情里面。那我们继续讲回故事先。根据文章里面指出，他们发现过传说的真伪有机会有历史上面的错误，因为那家姓邓的族人根本就没有仔。而文章都指出了那位邓姓的主人翁的出生年份都有少少错误，所以这个所谓有文字的记载都不能够尽信。而根据资料再追翻接近时代的人物，都好像没有一个姓毛的上书，但是文章中又记载了在洪水桥一带的丹桂村休憩处旁边发现到一个明朝的古墓，福主是石部或者这个部村的开村祖和他太太。悲伤的时间是清光绪30年重修，就是在1904年悲伤刻有洪水牛厄坑的地名。那明显啊，逃村而出洪水的时间应该是在他落葬之前已经有了，那时间上面就会有少少不太吻合了。同埋由新界文化社出版的《新界概览》入边，我哋知道了民间简称这个地方叫做洪水桥，这个洪是彩虹的虹，但是现在已经没人用的了。那究竟为什么由这个虹转做这个虹，或者再转回做现在这个虹字，就不得而知了。但是我们做得这条片，那当然有我们认为最有可能的原因了。但是在听我们的原因之前，讲完上面有提及过有关丹桂村的故事给你们知先。在现在柏宇花园和金阁豪园的位置，过去有一条桥西村，还有一条在地图上面已经没了名的村，叫做洪水桥村。两者在60年代人口大约有850人，两条村在现在都已经消失了。而传说中的洪水河和洪水山，就是由附近有丹桂村的建立，现在都叫做丹桂坑和丹桂山了。丹桂村有着一段不平凡的历史，村的建立和内地政局发展有着密切的关系。据闻村落是军阀时代桂系军官所建的，因为广西简称桂，但是不知道究竟是哪一派的桂系，究竟是陆云亭的旧桂系，还是白崇禧李宗仁的新桂系。而根据冯玉祥的书记刘希仲回忆，他在1938年逃避蒋介石的通缉来到香港，遇到了当时已经在丹桂村10号的桂系政治人物王桂民。
刘喜仲后来就搬咗入去丹桂村二号居住，养鸡养鸭，用嚟掩饰自己嘅身份同埋帮补生活。由于黄桂文同埋李宗仁嘅关系密切，丹桂村有可能系新桂系将领所建立嘅，甚至前政务司司长陈方安生嘅爷爷方振武，亦都曾经喺丹桂村向刘喜仲托孤。方振武是国民革命军第九军总司令，抗日名将。由于蒋介石在抗日战争初期采取媚日政策，竟然派兵攻击方振武的抗日军，方振武不敌，在1933年10月逃到来到香港。在1937年回到内地抗日，但是得不到蒋介石的重用，第二年再回到香港，住了在界限街31号。当1941年日军逼近香港的时候，方振武带同家人去到刘喜仲的家，表示计划隻身回到内地，希望再次抗日，嘱咐刘喜仲照顾他的家人和小朋友。可惜不幸的是，方振武在内地被蒋介石的特务头子大粒的军队所杀。方振武过身之后，一群土匪闯入到丹桂村，并且绑架了黄桂文和方振武的一个仔和女。后来经过刘喜仲赎回，日军占领香港之后，征用了丹桂村，刘、方、黄三家就没有再在丹桂村居住了。讲完丹桂村的故事，是时候翻回来重点，不如又听下我们怎样看洪水桥这个名点来，看看你又觉得啱不啱。根据我们找到香港的地图，其实在新界有一座洪水山，它的位置大约就在大榄涌水塘附近。洪水山西南部是扫管笏，东边是大棠枫香林，西边就是屯门市广场，北部就是洪水桥了。我们估计洪水桥的河流就是发源于洪水山上面，山上面的泥土偏向红色，而洪水桥的水沿着水流一直冲落去洪水桥，所以就出现了水变成红色的情况。那当然后来这个红变咗做另一个红字，我哋就唔知道究竟系手文之误定系有心更改啦。但系你哋有冇谂过，一个喺中学中国历史书上面出现过嘅军阀割据时期，其中一个好出名嘅将领，竟然曾经住过喺洪水桥一带，而竟然又同香港嘅前政务司有关系呢？好，今集就讲住咁多先。如果你觉得我哋嘅片有意思嘅话，记得 comment、like、share 同埋订阅。再提下大家啦，我哋 Facebook 同埋 IG 都会定期更新同香港历史有关嘅文章。大家如果对香港历史有兴趣嘅，就记得 follow 翻啦。好，我哋下集再见，拜拜。